各位乡亲，大家平安。咱二月底才过无偌久，半个月吼。二月底当然，予咱想到二二八。啊，我真侪外省朋友讲，恁哪会安尼创袂成二二八当年的错？我讲，那伫真正讲真相无完全拢发现出来，啊是讲真侪人拢啊，佫感觉讲二二八都也无啥物的时阵。阮有记录，吼、哦，替遮冤吼冤枉死的人吼，啊，继续来发声。你到目前为止，虽然经过真侪人的努力，吼、哦，也有所谓什么二二八的补偿、二二八的赔偿，吼、哦，甚至是有一寡遮当年，吼、哦，伊阮连国民党的官员嘛来甲你负责来二二八的吼公祭、吼公祭，但是呢？二二八真正到即阵有真侪人，也阁感觉讲政府，不管是倒个政府，也无讲真正有，予因感觉讲有相当公平的一个平反。哦，咱知影讲即个犹太人600万的即个 Holocaust， 哦，也是讲其他的民族，哦，土耳其啊派兵去到伊个邻国，也是讲真侪遮，大家拢啊阁咧争取。啊，在所谓真相甲公平，甚至是补偿赔偿啊，咱阿哥有义务来讲一寡这代志。但是今日我无法度讲真济人，我感觉讲二二八，伫我的头脑，我转去台湾做足济二二八的这个啊，因的故事、因的见证，吼、哦。但是其中有两个较代表性，一个叫做丹心，吼、哦，就是火，佮就是几公斤的斤，吼、哦。叫做丹心，这个人是台湾第一个金融的专家吼，伊是哥伦比亚的这个金融的硕士吼，啊，伊尾啊登去台湾创办台湾，应该是头一间的银行啦，吼，啊，伊创办啊真好势，啊，过迄阵啊嘛有真侪在银行界吼，包括尾啊这丹心啊嘛有啊，互阮老爸吼。有一个机会去到第一银行，迄阵啊，阿爸唔是第一银行吼，就是讲有甲牵入去伫个金融界。阮老爸是去日本读东芝社大学读金融吼，啊，有阁足济吼，我无都一来讲名，就是讲伫拄啊，咱第二次世界大战了后吼，会当将台湾的金融本来互日本人啊吞啊安尼，真正生产担心就是安伫迄个中间吼，对，唔是银行啊，创办变做银行。但是担心真不幸啊！伊伫个二二八事件时阵，有可能伫个进程吼，不管是台北市也好，台湾省也好，管着伊的即个长官啦吼，可能有要周转，还是讲有要安怎吼？伊捌去，伊都会人作证的嘛吼，所以就银行要来贷款，都爱照簿来，即个种种又去得罪到当局啦。迄阵个当局啥物人，我唔知。所以担心都全消失去，无去，尸体也无找到吼、哦。啊，我二二八，我等于台湾，我做做这個电视吼，二二八第一日就做这担心，因为担心教阮家境无亲情，我爱叫伊叔公，阮老爸爱叫阿叔，当然唔是亲阿叔吼，堂叔啊或表叔，不管啦吼、哦。啊，唔是因为安尼我去甲做，是因为伊死了足凄惨，死了伊本来伊的股份咯。嘛是拢予人唔知相提提起拢唔知，所以本来是上界安尼生活真好运吼，也是讲生活真正哩好富足的人吼，因某都爱去做饼来卖啊，饲几下个囡仔吼，啊，即个因某我甲访问的时阵90几岁，还会晓念诗，还会晓弹琴，还会晓讲因家的代志吼。但今仔我无要讲这个人主角。以后我再阁讲，我今仔要讲一个，因讲比丹心搁较伟大，也是讲未较输伊一个人，叫做林茂生，吼、哦，伊是美国第一个台湾人来美国读文学博士、大学博士的一个人，林茂生博士。啊，为这个呢，我是要讲，为林茂生的大囝林宗义啊，林宗义是捌做啊世界卫生组织的总裁。哦，啊，伊因为二二八的这个后代，所以伫个咱这个台湾人开始安尼有小可较出头阵的时阵，伊就是有转去
确李登辉迄阵啊，李登辉做总统的政府一定爱对这个二二八头一项，将做一个固定的假期，也是固定的纪念日。第二，至少爱有一个名唤，也是讲悲伤。哦，但是李登辉伫个这个安尼国政的压力啊，大家伫啊安尼，敢那讲 compromise 哦，妥协的下面用一种叫做补偿。我还记得迄阵我嘛94到97，我等于台湾做电视电台哦，啊，口音节目也是讲参与这个二二八歌诶，因在家族诶这个关怀吼，我嘛是参与足济吼，甲因啊陪因做这个对书的纪念礼拜，我家己伫遐主持，家己讲道，也是讲请因来啊，我的节目来吼、哦、来做这个纪念吼、哦，我拢有投入去，但是迄阵啊吼。我会记得林宗义博士，就是受李登辉安尼甲委托吼，对咱这台湾人这二二八，伊做一个敢讲大家长吼，啊来争取啊上届迄阵李登辉所会当予咱的下一个上届好的一个啊措施就对了吼。所以迄阵啊，无工作赔偿，敢那个工作就补偿。我会记得那有证据哦，吼，有证据去摕到的吼。啊，就会当摕到敢那500万哦，看轻重啦吼，代表的一个补偿金。我迄金额我唔敢讲完全正确，反正就是讲有一寡债代志哦。啊，但是呢，这个林宗义博士吼，因为我嘛捌去加拿大去甲访问吼，甲伊私交也袂歹吼，啊，甲伊的伊的小弟吼，林宗光啦吼，有一寡债，也是讲因的债亲情，我也拢有熟。所以我提前知影讲，林宗义博士嘛，予一寡较无理解的二二八的家族吼，足怨叹，甚至是谴责，甚至是啊，讲了讲较严厉的甲骂安尼吼，啊，伊嘛是拢忍起来吼。啊，今仔我是无要讲林宗义，我要讲这个林无声博士吼，伊是一个足有修养的人，伊唔那是讲是文学博士。啊，第六博士，伊阁是一个，伊嘛会弹 pipe organ 吼、哦，伊捌伫个台南太平间教会吼弹迄个管风琴吼、哦，啊，伊个即个文学、哲学素养非常的高。啊，今仔我是要讲到有一条歌吼、哦，啊，叫做《江南送主》吼、哦，这江南就是林默生伊个即个笔名吼、哦，啊，迄阵啊，第二次世界大战个。前后吼，啊，林宗义博士拄啊十几岁啊，18、19岁，要去日本留学。啊，这个、林默生就甲送伊一首诗吼，28字尔吼，4728吼，短短的诗。啊，这首诗呢，我感觉讲内底有足大足大的这个啊，哲学甲人生的启示。伊，我本来有写起，即阵在放在学习册内款，吼，唔知有无？我念予大家听吼，敢若二八字尔吼，伊即个二八字吼，伊写讲桃源在何处吼？我这伤细字啦，但是吼，西风最深处吼，西风伫个西风就足悬啦吼，佮最深处吼，不用问夫人吼，这是迄、那、落、個。文台语文言文啊，不用问愚人啊，都掠鱼的人啦吼。阮某讲你是读啥？你咧问我，我伊就是讲我咧问我的夫人咯。阮某哦，不用问夫人哦，烟开答花去哦。这台湾人有时啊起讲叫做去啊吼啊塔吼，这文言文吼，若要读唐诗宋词，都来讲。烟花搭花裤，还是讲烟花搭花裤，哦，所以烟溪啦，哦，溪水的溪啦，哦，这二十八字吼，其实有足大足大的这个学问，啊，伊送予这个林宗义，就是讲桃源，啥叫桃源？桃花源，吼，一个理想的国度，一个真水的一个的乡市。吼，啊，一个真好的国度，就是讲真公平，啊，大家和平相处的，
当然，迄可能是理想之国，但是呢，就是讲，咱做学问的人，咱就是要追求这个桃花源哦。啊，伫倒位啊？何许？这台语吼，咧唐朝时代，就系讲唐朝时代咧念诗有诶用，咱这台语念吼是上好听诶吼。所以这个何处啊，就是讲何处啦吼？桃花源在哪里啦？哦，叫做桃源在何处？哦，这就是有读册人所讲诶吼。啊，伊就是讲西方最清楚。什么叫做西方最清楚？西方就是讲种种种种所在。你都要渡海，要爬关山，要经过溪水，啊，都要经过这个安尼无人去的树林，啊，才会达到迄个理想的所在，迄个桃花源，迄个真好过的所在哦。伊讲西方最清楚，都遮尔远啊，但遐尔远你要安怎去？真侪人讲，我简单啊，请计程啊，哦。即嘛是无，伊怎啊无家庭啊？啊无坐船啊，请即过渡船的人啊，啊是讲问迄掠鱼的总是知嘛，掠鱼的人因就是佫较深的溪水伊啊，吼啊，都佫踏花去哦，吼、哦，因为沿路绝对拢有只真水的花瓣啊落落去，哦，啊踏着花瓣一路去，你总是会达到迄个西方最清楚。就是桃花源，你的理想之国，你的理想的境界，哦，这就是这个林默生写这个诗，哦，啊，当然迄阵林语，唔是，这个、林宗义到底伊看有看无，我唔知，伊嘛掠做宝，哦，当然绝对看有到尾啊，伊吼、哦、一生唔是干那记掉啦，尔，伊个到尾啊，我会记伫个这个啊，1986年啊，哦。咱台湾人吼，伫个二二八即个搞，也是讲都反正迄年有办一个全美国吼，一挂大人物拢来的即个二二八的检讨会吼，包括讲有分做音乐、宗教、哲学啊社会啥样吼，落去办的一个啊检讨会伫洛杉矶吼，啊一摆我记我甲桂成刚，阮拢有主持过啊吼，主持过。音乐节目啊，宗教节目也是讲，我即马即个相片找无吼，就是讲啊，林宗义后来郭俊明后来吼，迄阵啊，佫伫遮的即个啊，即个吴武忠牧师、吴忠辉牧师，真侪遮出名的牧师吼，因拢有来吼，啊，办甲真成功吼，啊，有即个林宗义博士吼，伊为着要敢若讲纪念因老爸的100岁的名单，伊。40-50岁啊，都无去啊咧。但是100岁名单吼，伊有特别拜托咱啊，这几十年吼，台湾上出名的作曲家就叫啊，这个萧泰仁吼。我伫遮这张拜托你翕一下吼，这就是迄届吼，国多人马吼，全台湾包括高祖明啊来吼，这上下加一张吼。这，阮有办一个林默生博士100年名单。啊，即个啊叫做综合的研讨会啦，吼、哦、啊，我记得真侪人拢为全世界各地来吼、哦，学者也好吼，啊是讲啊在宗教团体啊各多人马啦吼、哦，啊所以迄摆吼，就是萧泰仁就是替林默生，也是替林宗义教授吼写，甲写即个。桃源在何处？西方最清楚。哦，不用问夫人。哦，烟花搭花裤。哦，啊，这个我拄仔有讲，这个意思就是讲，你真正讲，这个你的理想的所在，你要追求的一个美丽的国度也好，啊，理想的一个城市也好，哦，啊，是你要理想的境界，哦，是种种的所在。哦，啊，咱大家都是。爱一步一步哦，脚踏实地去甲实行哦啊！但是这个检查有人无啥理解，我感觉讲我家己对这個，因为这条诗哦啊，萧太仁做曲了后吼，伊第一个就是将这个谱寄去哦，伫加拿大的林宗义，林宗义甲读读个讲，你等于。你咧考我的问题啊，
啊，无人唱我听，啊，你是假这我也袂晓去甲唱出来，啊，唱出来嘛无好听，哦，虽然无偌长，哦，但是拜托你嘛去叫一个人录音吼，啊，所以小戴现在我关一个录音机，关来阮家讲，哎，弄，伊拢叫我弄，来我弹琴你唱，哦，啊，就当然伊会甲我改啊，吼，伊的境界，伊的意境伫倒位，哦，啊，我录录的再寄去哦，这个。林宗义博士，啊，林宗义阁叫因小弟林宗讲，啊，伊嘛有小名安尼，大家听听讲，诶，未歹哦，吼，啊，所以就按算讲要落起，啊，是讲伫咧即个会场中间，我阁唱一摆即、這个，吼、哦，伊写即个桃源在何处啊，吼、哦，但是伊个境界伫倒位呢？我感觉讲，伊即个境界吼、哦，我甲综合起来，吼、哦，当然我即个人爱音乐，我爱文学，我感觉讲。我古早足爱唱一条美国的黑人的民歌，叫做《Old Man River》哦，老人河啊，哦哦，你这是应该是世界日报啦，我袂记得多少报纸哦，有特别有人投稿啊，拄啊有人真爱这条歌啊，嗯，伊意境甲这个伊这个哦，桃源在何处这个诗吼、哦，意境差不多啦哦，伊这个歌吼、哦，我上爱唱就是讲伊内底的。副歌讲 ，Old Man River, Old Man River, He must know something, but don't say nothing. He just rolling, He just keep on rolling along. 老人河啊，老人河，你一定是知影有一挂真正哩好的代志哦。Must know something, 哦 ，but don't say nothing. 你拢袂讲。你继续伫咧老，伫咧老，吼、哦、啊！你就是要将这个信息，予人慢慢啊去体会啊，吼、哦！这黑人，咱怎讲美国的黑人的民歌吼，因、哦、的这个 Old Man River 是因伫美国的 Mississippi， 吼、哦、，Mississippi 就是跟中国的长江啊，上长的一条路，一条河。但是因伫信用的这个。内面是因古早的约旦河，吼、哦，包括约旦河也得当入去，吼、哦，国家安尼叫做老年甲密的所在，也得当有一个真好的环境，真好的境界，吼、哦。所以，伊这条歌吼，哎、哦，那四重唱讲水，我大学时代捌做一个男生四重唱四界去唱哦，这条歌吼 ，Old Man River。Old Man River, he must know something, but long say nothing. He just keep on rolling, just keep on rolling along. 老人河啊，老人河哈，老人河啊，老人河。你本知道许多世事谁敢说，只是默默不语，从不声张，也不夸耀，只是沿着河堤继续的流。你不种植山芋、山芋啊，也不耕耘棉花，因为这些刹那时就会凋落，霎间就会被遗忘。但老人河啊，老人河，你源远流长，直到永远。我终日劳苦，肩负重恶。你知道黑人拢用来做奴隶，你若看来电影，黑人做奴隶足艰苦。哦，我终日劳苦，肩负重恶，手拉着铁缆，腰酸背痛，仿佛被撕裂一样。偶然小饮稍息，但不爱主人有怜悯之心，小可饮一下，休困一下，醉了，就讲酒尽牢狱，加酒醉，扣两个关哦，心里苦恼，又无能力改变现状。老人河啊，老人河，你仍沿着谷地永恒的流畅。啊，第二再讲，有个老人。名字叫 Mississippi， 但愿那就是我，世事数与我无争，大地改变又何妨？
黑人在密西西比河工作，白人在密西西比河上玩乐，我整日拖拉着船索，无休无止，直到末日。这 Old Man River 哦，就是道尽了黑人的心酸哦。但是，伊内底的我上爱就是讲 ，He must know something, but don't say nothing。这 something 就是讲，上帝甲伊，上帝跟他的一个默契，就是说我劳苦终日，上帝知道我的心里，我的心身心受创，神都知道，只有这种寄望，哦。甲这个林宗义因老爸林无生，伊咧讲就是讲，你唔免用投机取巧的迄个手段，哦，啊要去取得你的博士学位、你的名位、你的功名利禄，唔是安尼，你都爱家己，唔免去问愚人，掠伊人讲，掠伊啊，拜托你大概较近路要往对行，哦，你家己沿溪一步一步踏花，就是讲按部就班的走过去。实实际际，你家己去找找。我会记这个，甲另外又一个境界。我一生伫美国的政界、军界吼，我足尊敬这个 MacArthur 吼。MacArthur 伊的伟大，其他我白讲，我来讲，伊有一个叫做为着囝祈祷文啦。哦 ，MacArthur 为着因囝祈祷吼，唔是祈祷讲主啊，你哦，阮家行拢顺遂，哦，阮囝大行拢无受到苦楚，伊唔是。主啊，求你不要让我的儿子生活在安逸享受之中，让他在困苦中间知道要怎么奋斗。哦，我觉得说，这个老爸的为子祈祷文，我很尊敬的。哦，你就要让他不是在安逸享受的中间，比如花花公子，比如说 everything 我如果在遵守，啊，东西就来，啊，就是我如果说阮老爸，因为这老爸都马卡索，那讲到阮爸吼，要找头路，有差不多了，要找钱都钱。伊讲为子祈祷文吼，不要让我的儿子吼在安逸中长大，而能够在克服困难中长进。哦，所以我刚刚讲是因果踏花苦吼，就是讲你一步一步，意思我刚刚讲林无生朴树啊，伫个伊个这个。和因囝，因囝才十九岁啦，但是伊都和因囝这个真正哩深，你家己去体会，我嘛不爱甲你讲这首诗是咧讲啥，你家己慢慢去体会。当初这个林宗义去到日本，甲平明敏唔知拢共级别共界啦，去到遐就是看到日本的战争，日本的轰炸，日本兵世界嘛有因家己的东窗的文艺。听到捌的教会的朋友，一个一个死，一个阵亡。日本念伊遐安怎，念伊遐安怎？伊看到日本的一寡在吼生灵涂炭，然后战后会在败坏，因拢是迄个时阵伫日本啊，战后才阁倒转来吼。平明敏啊，吼林宗义因遮吼，所以林宗义博士伊国家会当去体会到吼，比林总工啊较慢吼，伊无讲。有机会去到日本以后，再去做。又来美国，但是去日本迄个拄啊，日本为安尼想要征服全世界，人民干兵走啊，哦，夏威夷要去共占美国，吼、哦，即款的啊，到尾啊，全以足大足大的失败吼、哦、收场，伊拢看尽一切。可到等下台湾，国台湾看到战后的台湾啊，国民党吼，接收台湾了后的这些种种。因的体会比人更加深，啊！我一生也真有幸吼，甲平明敏啊教授、甲林宗义教授，再老辈吼，拄啊因缘际会啊，拢有未算讲真深的一个接触吼。啊！我为因遐学习足济，因这人绝对无讲人是非，因这人也未去讲着讲哦，家己偌伟大，因就是按部就班去做。啊，人甘咩，也是讲甚至是亲信的人有甲。安怎，伊嘛是拢点点哦。我都讲这个 ，Old Man River 哦 ，must know something but don't say nothing 哦。所以我感觉讲，我今仔日甲大家分享的哦，这林无生博士啊，伊和因囝的这个哦，
伊讲做荆南宋主啊，吼，我这个名袂记落你看吼，荆南嘛，荆南就是听讲是林茂生的笔名，还是讲三号，反正就是讲这个茂荆南伊要送给囝，送囝去日本读书也好，送给囝这首诗也好，这首诗哦叫《荆南宋主》吼，啊，这是萧大英教授伊用，伊会记伊家讲吼。伊要求林宗义伫电话，甲念几啊摆，几啊摆。伊讲伊要写以前吼，伊家己就念几啊百摆啊。吼，要安那押韵，要创个好吼。啊，伊要安那甲伊意境传出来吼。伊家己就一直念，伊讲念啊，强要起笑吼。啊，迄个才有去抓到迄个音韵出来吼。啊，我即摆是经过足久啊，我袂使记，但头两句小可。桃源在何处？西风最近处，敢若是安尼啊吼？所以迄我袂记咧，因足久无唱吼。但其实都有伴奏，还是讲有乐器伴奏吼。啊，才会更加有迄个味道出来。啊，我即马收声，所以无代表讲太监做了歹，是因为我。没有大家知影讲，大概是迄款的味啊，吼，啊，意境是非常的深。啊，我伫遮啊，要趁这机会，甲所有的在啊，支持八的受难者，甲因的家族，哦，啊，甲讲所有伫这个支持八事件，有嗰个替因到平反，哦，啊，到啊，和还公益给这些人的所有的人，吼，啊，致敬，啊，唔忙讲台湾，唔忙。无够有再事件，全世界也无够有再战争的代志发生，多谢各位。